说啊，你们会不会感觉苹果的生态发展有点停滞了？大部分你能说出来的功能，比如说随行，已经是5年前的事情了。AirDrop 2013年，那会儿班里面的副歌还在用 iPhone 5，名片投送我就没流畅的使用过。隔壁华为的情况有点像，但又不完全一样。要知道鸿蒙登陆手机，也就是2021年的事情，摸着果子过河，直接速通到了第一梯队。国内现在能好用的生态，说白了也就只有华为和苹果，而他们俩实现生态闭环的手段又不完全一样。想一想，其实还挺好玩的。刚好我手头有这些东西，车马提过了，电脑不止一台，甚至眼镜我都用半年了，应该还是有资格来聊聊这2家体验上面有什么不同的。至于小米嘛，自家生态的舒适区跟这俩有点错位竞争，米家在擅长的领域才是独孤求败。我有种感觉啊，在摸着果子过完河之后，华为又该摸着米家过下一条河了。过几年看一下能不能回旋镖一下。先来看一下苹果，苹果给设备之间的沟通起了很多的名字。Mac 和 iPad 之间的共享屏幕叫做随行，共享操作叫通用控制，和 HomePod 之间可以 AirPlay，AirPods 的联动也可以归在 AirPlay 里面。师傅别念了。看起来有点乱，但其实很容易概括。苹果互联主打一个各司其职，不同设备之间用各种功能，就像搭了一个个桥。华为生态更愿意织网，万物皆可超级终端，可能现在还比较稀疏，但未来哪天就知道密密麻麻。举个例子，在苹果的世界里 ，iPhone 就是手机本身，其他设备可以找它传文件，可以借助 iCloud 同步信息，但不可能反过来控制 iPhone。但是反观华为，平板可以玩手机，电脑可以玩手机，电视也可以玩手机，甚至车机都能玩手机。华为的逻辑也很清晰直接，大部分互联操作的核心都在这个超级终端上，而大部分基本上只要拖动这个小球一拉，就能实现几乎所有的互联操作，连耳机拉一下，多屏协同拉一下，哪怕是调用个摄像头，也在这里用小球拉一下。说实话，我第一次看到这个超级终端的时候，我还觉得这个看过去就很形式主义啊，明明做成开关就可以的功能，搞多一步这是图啥呀？但现在看来，超级终端还是足够超前的，这是织网必不可少的前置准备啊，不然上10个设备，各种各样的功能怎么控制嘛？甚至现在看来还是降低了理解的门槛呢。如果搞不懂苹果的随行，可能再也没有机会搞懂了，毕竟藏在什么角落里都不知道。但如果你不了解华为的联动功能，自己试试看，超级终端拖上去看一眼就知道了，还挺符合直觉的。这是大逻辑上面的区别，其实我觉得这个倒没有非常明显的优劣之分，只是单纯的路径不同。ถ้要说细节的话，如果2-3年前华为还有很明显摸着苹果过河的味道，现在肯定是完全走出了自己的路子。就比如说隔空投送，如果把时间倒退到2013年，那时候还算安卓厂商的华为，也只能羡慕苹果的 AirDrop。但看看现在华为怎么传文件的，跨系统 Windows 也能隔空投送文件，这是基操，但是电视都可以，过分了哦。你甚至可以给自己的华为电视用隔空投送的方式安装一个手机输入法，然后语音输入，这也太离谱了吧！在这一点上，华为虽然是后来者，但是几乎真包含了 AirDrop 的所有功能，然后又自己搞了一个中转站出来，把其他国产旗舰都当鸭子干。我觉得这种摸着友商过河的方式，各行各业也不稀奇。先照着成熟的经验学，摸清楚逻辑之后，再4G 超越。扯远了。苹果到底哪儿好用了？我说个细节 ，iPhone 开启勿扰之后，跨设备之间是直接互通的，而华为目前还做不到。再举一个更小的例子，因为学习了我的操作习惯，所以在我打开音乐软件的时候 ，iPhone 会告诉我已经连接了我的音箱，还会问我是否需要断开。更夸张的是，在刚开始学习我的习惯的时候，这里的提示是否需要连接。这种循序渐进的建议真的太爽了。华为这边我还没弄懂为什么要往小易建议里面加广告 ，OPPO 的建议都是重量级，就不能整点有用的东西吗？什么时候国产旗舰不用总想着做推广加广告？那估计 AI 学习也能成一半了吧？可不敢胡说啊！你看魅族的305广告也就坚持了半年，只能说厂商们在这条路上也还有很多努力需要去做。到现在这个时间，我觉得可以大胆预测了，接下来的生态肯定是从现在的被动变成主动。现在数码设备都喜欢没事儿就白扯什么 AI 自研大模型，比起这些硬创新，我更期待厂商可以在系统里面加入更多主动提示，把信息整理加推送做到舒服的程度。这灵动岛一开始大家都看不上，现在呢？真香！哎呀，小米的 HyperMind 是说的最明白的一个。以前你要点一下开关，或者是用设置好的自动化来控制。往 low 的地方说，跟楼道里的感应灯也差不多。花灯，花灯，花灯。但 HyperMind
麦呢想做的是主动执行，它要做的就是连设置的那一步都去掉，直接预判你的预判，帮你去执行。我个人是非常期待的，毕竟现在米家甚至都不知道我在哪个房间，升级个智能家居，我还得用手机靠近蓝牙连接，那网关不就成看戏的了？这几年手机生态发展的非常快，像刚刚聊的互传，安卓厂商们已经组了群聊，不同品牌的设备之间也可以隔空后送，只是没带华为荣耀玩，但比以前方便了很多。我是觉得用户培训这一块，华为或者说是安卓的厂商们还是要向果子学学，像跨品牌的互传联盟这种大事都不狠宣传。工作室的运营小伙伴之前还诧异过，我是怎么把小米和 OPPO 的图片互传的。安卓鸿蒙在建立认知这件事情上做的还不够，基本上国内各家的 OS 们都已经有了多端协同的能力，那种针对不同的需求几乎是定制化推出产品的能力，苹果几乎没有办法和国内的厂商竞争。但是在单个产品的产品力上，苹果还是有很大的优势的，强如华为也暂时没有 iPad、MacBook 这种强到几乎可以无视市场环境、挤牙膏也能卖的产品出现，更别说大家对于苹果生态已经有了很强的认知，谁让人家干得早呢？现在还是有很多的老本能吃，早几年入了苹果生态坑的，设备成本摆在那里，那真就是在坑里，换不出来一点。希望之后厂商们也可以多努力，让大家更有动力去尝试不同生态的优点。OK， 那么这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所帮助的话，记得给我点赞、3连关注哦，这对我来说非常重要。那么我是千里，咱们下期再见吧，拜拜。